哎呀，还有一个，假如说本身就是在修心的人，就谈到修心的人，他但是碰到事情呢，他还是好像是憎恨心很厉害，就是感觉很恨这个人，或者说好像是感觉很像报复一样。像这个是不是说他修心修得不精进，或者说还那个修差得太远是？就是如果修心人如果经常还有报复的心，说明他修得不好。因为真的修心的人能够忘记人家的人家的这种不好的地方，因为能够忘记就是慈悲人家，对不对？那么你慈悲人家，你就不应该恨人家，因为所有的事情都有因果的嘛。就是说，如果你还恨人家，说明你还不够精进啊。当然了，对有些人我们要求不高啊，只能说啊，他还有这方面的问题，但是呢，尽量的叫他不要去恨人家，因为恨人家实际上是伤自己，而且恨人家你解决不了问题的。举个简单例子，你比方说你很恨这个人，这个人你把他弄到监狱里去了，实际上到了一定的时候，你又害怕了。等到监狱他关5年，对不对啊？他要出来的时候你害怕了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个人回来之后要对你怎么样进行报复了。这个永远无休止的。对不对呀？所以真正聪明的人不要去恨人家，忘记就算了，忘记算了，因为就避开一个灾难了，因为你就不知道他，你就是完全能够理解他不会再报复你了。你听得懂吗？否则他永远会报复你的，报复你就是无休止的了，明白吗？明白。